喜欢静静的给一下我的搭档，静静的关注在音麦，喜欢小乔的，喜欢看小乔的，点一下三麦的关注，然后帮我们点点心，打了卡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开始喽。好的，那接下来送上第一首歌。
走进YY调频99124小时，好歌不断。前面这一段就让小乔来 solo 好了。我不会跳舞，我是一个广场舞的主播。
然后一共有3首歌，都非常